空调啊都有一个隐藏的省电模式，我教大家怎么开启啊。首先啊，拿出这个遥控器，把开关打开，找到制冷模式，选择制冷，然后把风速调一下，调到2档，把温度调到26度，再找到遥控器上面这个制冷按键，按住啊不松手，长按5秒，这个时候空调啊就进入了隐藏的省电模式。至于像华凌、美的、雷德都在遥控器上面有个单独的 ECO 或节能按键，可以一键开启。小米则需要从 APP 里设置，开启这个模式就可以夏天任意开空调了，特别省电。